第一次的抉择。厄尔古纳乐队和此刻坐在沙发区上的拉丹初交由三位伯乐进行选择，他们两位在本场表现你们更喜欢的一位可以成为今天第一组安全晋级的选手，而另外一位就要暂时的留在危险席位上等待下一组此赛道的选手登场。太刺激了，你们选谁？把这个问题抛给伯乐，交给伯乐吧。你又画画了，画的挺辛苦的。你看又在那画。先从维维老师您那开始揭晓。那首先我要说的是，他们两组的表演我都非常喜欢，两组都让我看到了不一样的样子。那我这一票呢，是投给了。我在这首歌里面找到了一种很深刻的文化认同和情感认同，所以你选择的是厄尔古纳乐队。谢谢厄尔古纳乐队率先获得伯乐的第一票。那接下来我们的哪位伯乐为大家来公布？我吧，毕竟他还没画完。厄尔古纳不用说了，他们一直都是非常稳定的在输出自己的这种音乐观点。丹珠特别值得赞颂的是今天非常勇敢地选择了伯乐，而且一次次地在舞台上蜕变，这个不是最后的决定，但是只是暂时的一个。我选择的也是厄尔古纳。谢谢雷佳老师，谢谢。来，花花。哦，你帮我说吧。你选择的是厄尔古纳乐队。哎 ，bingo。好可爱啊！好可爱啊！我以为上面是个哭脸，结果是打鼓。